转堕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搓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